小妹妹陈品轩，哥哥跟你在帐篷里面玩玩呢、哦，哥哥刚刚力气好大，还帮你抱到椅子上，哦，哥哥好厉害，哦，妹妹吐吐吐，陈品轩你在干嘛？陈品轩呀，妹妹要，妹妹要下奶哦，啊，哦哟，陈品轩，哦，妹妹要下奶了，要把妹妹抱好，一二三，你抱好，嘿，抱起来，嘿，抱到椅子上，好，我妹妹好开心啊，她被哥哥抱，啊，踢哥哥，好摸摸，哦，哥哥摸头头，哦，又踢哥哥，啊，妹妹的无影脚，踢踢踢。哥哥摸头头，啊踢踢，哇，妹妹又滑下来了，你要不要把妹妹抱好？一二三，抱高一点，你抱高高，嘿，你哦，哥哥给你敲鱼哦，真好敲，啊啾啾，哥哥跟你玩呢。哦，亲亲哦，哦，哥哥偷亲亲的，哎呦，偷亲亲的，那哥哥给你偷亲亲啊，啾啾啊，哥哥又给你偷啾啾，啊，小妹妹，哦，啊，哥哥啊，你没有穿布布哦，哦，哎，你的娇娇被看到了，我没有穿布布，哇，哥哥，妹妹又滑下来了呢，你要不要把妹妹抱好哈？哦，妹妹用脚给你踢踢呀、哦，一二三，嗯，好，再抱高一点，高高坐好，嘿，把妹妹抱高高坐好，嘿，哦，啊，哥哥要出来吗？还是要继续躺躺睡睡？啊，你不是要在帐篷里面躺躺？哦，啊，哥哥从帐篷里面跑出来了，哇，啊，是妹妹一个，妹妹生气了，说你丢她一个人在里面，啊，抱好，哎，把妹妹抱好，一二三，啊，摸头头，好啦好啦，妈妈来抱抱。